威尼斯正在下沉的傳聞。在漲潮的時候，海水確實常常會淹到路上。威尼斯會在旅遊高峰期的假日對當日往返的遊客收取5到10歐元的進城費。我在威尼斯這麼多次，從來沒聽過船夫唱歌。也許小費要塞得夠厚，才會解鎖這個隱藏版服務吧。想要吃美味又道地的傳統意大利料理，跟着貢多拉船夫走就對了。我個人覺得威尼斯最好拍的橋就是它，這個角度完全就是威尼斯指標性的構圖。看到我身後的景象，可以猜出来我現在在哪裡嗎？我現在就是在威尼斯。這一次在威尼斯呢，有一個蠻不一樣的角色，除了是遊客之外，黃他將會在這個大學工作2年，所以我們會趁着住在這裡的這段時間，好好的去探索一下威尼斯跟意大利北邊的這些城市啊，還有一些熱門的旅遊景點。所以如果你對意大利有興趣的話，將會出非常多的意大利旅遊影片，記得準時收看。其實在頻道剛起步的時候，我就做過一支威尼斯的影片，但畢竟事過境遷，再加上現在住在意大利一段時間，想用半居民的角度更深入的介紹水都威尼斯，所以就有了這支威尼斯全攻略 2.0。先來快速介紹一下威尼斯的地理位置，它位在意大利的東北方，主島本身沒有跟陸地相連，進出只能透過這座自由橋。接下來是注意事項，如果你是搭公車進來威尼斯，就很有可能會走到這座憲法橋，它是由一位西班牙建築師設計的，橋面大量使用玻璃材質，所以下雨時會變得有點滑，大家走在上面一定要小心。相信大家多少都聽過威尼斯正在下沉的傳聞，不管到底是城市真的在往下沉，還是海平面上升，在漲潮的時候，海水確實常常會淹到路上。餐廳也都習以為常，照樣把桌椅放在半淹水的地方。有時候連地面的排水孔都會開始吐水。這時候他們就會搬出臨時的架高步道，讓大家可以踩在上面通行。這種狀況其實1年4季都有機會遇到，但因為地中海型氣候的關係，冬季雨量明顯多於夏季，所以通常冬天淹水的情況會比夏天更嚴重一些。你們可能想說威尼斯是一個島，所以要去哪裡都蠻近的。錯，大小運河錯綜複雜，常常都需要蛇行前進。比如說從火車站附近的赤足橋走到聖馬克廣場，大約需要半個小時。途中樓梯上上下下，什麼嬰兒車或是行李箱最好都別帶。如果你口袋夠深，水上計程車隨便坐，要帶冰箱也沒問題。不然可以選擇這種行李托運服務，至少不用自己提上提下。威尼斯島上的建築非常密集，巷弄又窄又曲折，有時候連網絡訊號都會被干擾。Google 地圖整個大迷航，因為跳來跳去根本不知道你人在哪。所以我建議除了用 Google 地圖之外，也先下載好可以離線使用的 Maps.me。我覺得定位準確度比 Google 地圖高，這樣就不用怕在威尼斯的小巷裡越走越心慌了。再來就是2024年後開始的新制度，威尼斯會在旅遊高峰期的假日對當日往返的遊客收取5到10歐元的進城費。遊客需提前在線上繳費並取得 QR code。這是一些重點整理，我也會把官網鏈接放在影片下方的資訊欄，有需要的觀眾記得提前申請，避免被罰哦。接下來聊聊來威尼斯一定要體驗的事。大家對威尼斯最經典的印象，應該就是坐上由穿着條紋 T 恤的船夫划着的貢多拉吧，和另一半一起穿梭在窄窄的運河巷弄裡，船夫還邊划邊唱歌，超浪漫。但老實說，我在威尼斯這麼多次，從來沒聽過船夫唱歌。也許小費要塞得夠厚，才會解鎖這個隱藏版服務吧。如果你不想30分鐘直接噴3000多台幣，還有更平價的替代方案，在大運河上你可以找到渡河貢多拉。雖然裝飾比較樸素，乘客也會比較多，但只要每人2歐元就能體驗2到3分鐘的貢多拉航程。短短一下，但拿來跟朋友說我坐過貢多拉，還是很夠用啦。後面會分享0元就能在貢多拉上拍照的方法。如果你不會游泳，怕這艘小船說翻就翻，我很推薦坐渡輪。你可以先從火車站一路散步到聖馬克廣場，然後從那邊搭渡輪回去。這樣不只能走走路看看巷弄，還能沿着大運河一路把兩側的風景看好看滿。
時效75分鐘的大眾交通票一張是9.5歐元，或是你也可以直接買日票，就可以隨時想搭就搭。有没有看到那一棟？那一棟是卡波斯卡利，就是黄现在在工作的大學，是這個。哪裡？我上課。接下來分享幾間很有特色的商店。第一個要介紹威尼斯最有名的書店——沉船書店。除了新書之外，也有大量的二手書。書店內還放上了一艘貢多拉當書架。但威尼斯淹水的時候，這艘船就起到了保護書本的作用。但還是有很多書沒能幸存，被海水泡爛後只能堆在牆邊當裝飾。所以你在書店內看到還用浴缸裝書，也不要覺得太奇怪，這完全是必要措施。除了書，他們也有賣一些懷舊質感的紀念品，以及他們可愛電貓的各種周邊商品。但大多數遊客其實是為了一件事來的。當你看到這個指標右轉進來，就會發現一個排隊的隊伍。這裡就是前面提到的零元坐上貢多拉拍照的地方。除了我坐的位置，對面還有一個可愛的小包廂。You can take them first. 他們是有錢的人，我很窮。And here is the library with a lot of people waiting for you. 當有家人朋友來威尼斯找我們的時候，我都一定會帶他們來這裡。再沿着店內的動線走，就可以來到第二個拍照點。一個有着由泡爛書籍堆疊成樓梯的小庭院。這家書店真的很特別，不管你有沒有打算買書，都非常值得來逛逛、拍拍照。再來是這棟漂亮的建築，外牆寫着 Teatro Italia， 也就是意大利劇院的意思。你以為我要帶你來看戲嗎？不，是要逛超市。這裡其實是連鎖超市 Despa 把原本的劇院改建而成的分店。在商品琳琅滿目的走道裡往上一看，是挑高的天花板和精美的壁畫。一邊是現代化的冰箱和產品，另一邊則是滿滿歷史感的藝術作品。這間超市最大化的保留了劇院的原始骨架，雖然沒有歌劇，但舞台區現在每天都在上演切肉秀。來這裡買東西可能會是你最特別的超市購物體驗。接下來是這間在教堂旁邊的造船廠，它是城裡最古老的船廠之一。我是不知道他們有沒有開放參觀，但是如果走到運河的另一邊，就可以看到工匠們手工打造貢多拉的畫面。找一個太陽不是太大的時候，坐在這裡細細欣賞這個威尼斯獨有的傳統工藝，不需要門票，不需要排隊，就這樣靜靜欣賞，也是一種很美好的威尼斯時光。說到威尼斯，大家應該都會想到他們最具代表性的活動——面具節。也因此，威尼斯有非常多面具專賣店，不是淘寶貨哦，而是純手工制作的威尼斯傳統面具。雖然手工面具價格偏高，但如果你想要有一個獨一無二的威尼斯紀念品，面具會是一個不錯的選擇。你也可以參加一些威尼斯面具 DIY 課程，自己動手打造一個屬於你的威尼斯面具。因為整理出的面具店比較多，加上還有一些比較冷門但超美的拍照機位，我另外用 Google Map 製作了一份威尼斯景點全集，裡面包含了拍照點、特色商店、美食推薦，還有必逛的建築與博物館。拍照機位有附上範例照與小筆記，只要使用影片下方的超級感謝功能，無限金額小額支持我，並到資訊欄或置頂留言找到景點全集領取表單，填寫後我就會將這份地圖寄給你。感謝大家的贊助。不過不用擔心，影片中提到的所有地點，我也會一如既往的把連結放在下面的資訊欄，記得去看。接下來要介紹幾個威尼斯最經典、最不能錯過的地標。威尼斯雖然遍布大大小小的橋，但真正橫跨大運河的只有4座。第一座就是前面提過，下雨會變得有點狡猾的憲法橋。第二座是從火車站一出來就能看到的赤足橋，因為是遊客抵達威尼斯後看到的第一座大橋，很多人都會在這裡狂拍猛拍。但我私心覺得這裡不是最好看的點，不用停太久。第三座則是威尼斯的地標級存在——迪亞爾托橋，它是唯一一座上面有商店、有建築裝飾的橋。接下來繼續往前走，大約10分鐘，就會抵達威尼斯遊客最多、淹水也最嚴重的聖馬克廣場。
想在聖馬克廣場拍到沒有人的照片，基本上是不可能的，因為有攤販、超多人，以及永遠在施工的地方。我上次來，它也是這樣子圍着在施工。這裡的主角聖馬克大教堂需要購票入場，門票10歐元。旁邊那座將近100公尺高的聖馬克鐘樓，則需另外購買15歐元的門票登頂。上下樓都有樓梯，對懶人或是走威尼斯樓梯已經走到腿軟的旅人根本是救星。鐘樓本身的歷史也相當有趣，它最早建於10世紀，後來經歷多次重建。1902年，整座鐘樓突然倒塌，還好只壓到了一隻貓。之後花了10年重建，才有現在這個版本。登上鐘樓後，整個聖馬克廣場、大運河以及紅瓦屋頂鋪成的威尼斯景色會一覽無遺，是島上少數能看到完整城市天際線的地方。就讓我帶着你們進去聖馬克大教堂逛逛吧。聖馬克大教堂內部最著名的是覆蓋全堂、面積超過8000平方公尺的金色馬賽克，內容包括創世紀、福音書故事與聖馬克生平。陽光透入時，整座教堂宛如被點亮。整體風格融合拜占庭、威尼斯哥德與伊斯蘭元素，展現威尼斯多元的歷史與文化。主祭壇後方的巴拉多羅由拜占庭金匠制作，鑲有上千顆寶石與精緻珐琅，被視為威尼斯最珍貴的藝術品之一。如果你從主祭壇對面的這個小門出去，就可以看到通往俄羅博物館與露台的樓梯。這裡展示了天花板的馬賽克元件，讓你可以更近地欣賞這個特別的工藝。其中最重要的是原版聖馬克4銅馬，來自拜占庭或古希臘的珍貴古典雕塑。現今露台上的則是複製品。如果你從這個不起眼的神秘樓梯走下去，就可以到他們的地毯展覽室。本來覺得就是很喜歡狗狗。最後就是走到露台上，眺望整個聖馬克廣場，再拍幾張到此一遊的照片。接着就來參觀旁邊的總督宮。總督宮的門票乍看之下真的不便宜，一個人要30歐元。但其實這張票非常划算，因為除了能參觀總督宮本身之外，還包含聖馬克廣場周圍的科雷爾博物館、國家考古博物館以及聖馬克圖書館，等於買一張逛4個館。如果你有確定行程，想再省一點，只要提前30天預訂門票，每人還能折抵5歐元。威尼斯總督宮是昔日威尼斯共和國的政治中心與總督官邸，內部裝飾可以說是極致奢華，就連樓梯上方的天花板都有滿滿的雕塑與壁畫。更別說各個議廳宛如皇室宮殿、金碧輝煌的細節，裡面有太多地方值得你細細欣賞。這邊就跟大家重點分享一些總督宮的精華。這裡是大議事廳，曾是全歐洲最大的無柱室內空間，裡面掛着丁托列托的天堂，是世界最大的油畫之一。這一圈是每一個總督的肖像，從威尼斯建國開始依序排列，唯一的例外是犯下叛國罪的總督。他的肖像被刻意塗黑，並寫上馬里諾·法列羅因罪行被斬首之地。許多人走到這裡也累了，這裡很貼心的提供了折疊椅，有需要可以拿來坐。接下來是總督宮的另一個重點——監獄。囚犯在總督宮被判刑後，會從這裡走向監獄。
並穿過有名的嘆息橋。他們從橋上最後一次看威尼斯的美景，難免發出一聲嘆息。從外面看是一座優雅白色拱橋，但用途超黑暗，尤其還看得到貢多拉上的情侶在放閃，真的會氣死。監獄內部是一個完全不同的世界，狹窄的走道，小小的石室，厚重的鐵門，空氣陰冷又潮濕，與旁邊華麗至極的總督宮截然不同。參觀完監獄路線會帶你再次走過嘆息橋，回到總督宮。出去後，我們就往聖馬克廣場的另一側移動，準備開始下一段參觀行程。先從空間最大、最華麗的科雷爾博物館開始。如果你有厚重的大衣或背包，可以來咖啡廳這邊的置物櫃寄放。這裡有拿破崙時期的皇室房間、威尼斯歷史文物。接着會直接走到國家考古博物館，主要看古羅馬雕像和小型文物，大約20分鐘就能逛完。最後是氣氛最特別的馬爾恰納圖書館，金碧輝煌的閱讀廳超級震撼，是這趟最意外的亮點。結束聖馬克廣場的所有行程後，往西邊走一小段路，就會到達第4座跨越大運河的橋——學院橋。我個人覺得威尼斯最好拍的橋就是它。大運河兩側的威尼斯傳統建築，襯托着帶着圓頂的安康聖母聖殿。這個角度完全就是威尼斯指標性的構圖，許多明信片、海報、旅遊書上的威尼斯封面都來自這裡。既然提到了安康聖母聖殿，過了橋後不免俗還是要來參觀一下。不過我來的時候，它外面正在整修，幾乎都被工程布包住。老實說，在這種充滿歷史感的教堂外面放上一張仿佛百貨公司外牆才會出現的廣告，真的有點格格不入。參觀教堂是免費的，不過裡面還有一個聖器收藏室，需要額外付費才能參觀。之後我們坐上渡輪前往聖喬治馬焦雷島，搭乘2號水上巴士即可抵達。現在帶大家來看看島上的教堂。參觀教堂也是免費的，你可以額外付費上去教堂的鐘塔，從塔上眺望整個威尼斯也是絕佳角度。或者跟我們一樣坐在教堂外的平台欣賞威尼斯獨有的夕陽景致，也很浪漫。接下來是威尼斯美食推薦。想要吃美味又道地的傳統意大利料理，但又不想要當冤大頭，跟着貢多拉船夫走就對了。這間餐廳是溫馨鄉村風格，披薩一顆平均在15歐元上下。主餐則大致上分為路上走的和水裡游的。我點了一個來威尼斯必吃的墨魚麵，王則點了經典的 carbonara。培根超大塊，黃覺得好吃。而我的墨魚麵就真的只有墨魚汁還有麵，雖然沒有什麼配料，但煮得恰到好處的意大利麵包裹着鮮味十足的墨魚汁，簡單卻非常美味。這餐吃下來是43歐元。另外這間也是當地人超推的傳統餐廳。這個是英文的手寫推薦菜單，看到這一小段字嗎？這間餐廳不收服務費，但是服務不打折。他們有推出這種雙主餐套餐，正面是肉套餐，另外一面是海鮮套餐。第一個主餐是蛤蜊意大利麵，
They order separately, and this is in the menu. This one is smaller. 第二道是綜合烤魚。我們4個人的餐點加酒水是93.5歐元。接下來要推薦一間我們每次來威尼斯都會無腦選的外帶披薩店。櫥窗裡這種切好的披薩一片3歐元。如果你想買整顆，也可以照着菜單選擇配料與大小。我買的是有黑橄欖的口味，我的則是放上薯條跟香腸的。給你們看一下這片披薩跟我臉的大小比例，基本上一片就很有飽足感，想省錢的絕對要來試試。這間是威尼斯超夯的網美意式冰淇淋店 Suso， 在島上有2間分店，看到哪間人比較少就去排那間吧。他們的口味有超多種，而且看起來都超級華麗。看到他們的裝杯方式就知道為什麼網美超愛來買了吧，而且味道也不錯，不是那種只有外表的店。另外還有一間人氣冰淇淋店，排隊人潮也是誇張到不行，而且拍攝當下是冬天哦。他們有附圖片的口味菜單，因為他們是這種蓋起來看不到冰淇淋本人的傳統意式冰淇淋店。這間的冰淇淋更絲滑順口，我個人還是比較愛這間。以上就是我花了1年多時間慢慢探索累積出來的威尼斯在地攻略，希望你們喜歡。之後會推出威尼斯周邊小島的特輯，像是超繽紛的彩虹島，還有面具嘉年華的狂歡 Vlog， 大家就敬請期待吧。好的，那我今天的影片就到這裡啦。如果喜歡我的影片，不要忘記幫我的影片按讚、訂閱我的頻道，還有追蹤我的 IG。那就先這樣子嘍，拜拜。